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系列养节目《撸车师兄》。相信各位驾龄在3年以上的老哥，在日常行车过程中，难免都会听到以下3种声音：车窗异响、雨刷条异响、门框胶条异响。因为家用车的橡胶部件通常质量都非常的一般，所以在2-3年的暴晒和摩擦之后，难免就会出现胶条老化而发出异响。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如何通过更换、翻新、保养来彻底解决车身上的胶条异响。首先，最常见的就是雨刷条的异响，因为它需要经受长时间的风吹日晒，又需要来回摩擦，所以绝对是车上老化最快的橡胶部件。如果你不想1年更换一个雨刷条的话，那么当它出现摩擦噪音的时候，我们可以使用2000目的砂纸，然后配合水来打磨这个胶条。如果觉得在上面操作比较麻烦，那么可以把雨刷条拿下来，这样会更加方便一些。这样做可以把表面老化变硬的胶条打磨掉，露出里面比较嫩的橡胶，这样在摩擦玻璃的时候就不会发出噪音了。再打磨好雨刷条，然后用水把它彻底冲干净之后，我们可以使用车窗润滑剂，然后来喷一下它，保持它的橡胶弹性，延长它的使用寿命。记得在喷完这个东西之后，一定要用干毛巾，然后把它先擦干，然后再安装上去。OK， 这样雨刷条的翻新就大功告成了。那么我们再来听一下讨厌的异响还有没有？非常棒，雨刷的异响被完全消灭。接下来是门框胶条的摩擦异响。这种门框胶条的摩擦异响一般发生在后备箱胶条居多，但是我的车就比较奇葩了，它发生在了后门上，并且已经严重到这些胶条都被磨破了，都还在异响。所以要彻底解决这个问题，只能通过更换胶条来解决。但是我的车就过于的奇葩了，因为它的胶条都被压在了内饰板的里面，这和大家的车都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就找一辆更加大众的车来演示一下如何拆装门框的胶条，其实非常的简单。我们只需要把这个胶条抠住，然后用力的往外拉就可以了。OK， 这样就可以把整个胶条全部都拆下来。这边的也是一样。那么我们现在就要看到，我们需要拆掉这下面的这一个内饰的挡板，然后这个内饰板里面其实都是卡扣的设计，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用手稍微伸进去点，然后慢慢的向外用力，就可以把这些卡扣都打开。现在这个内饰板就已经被我们拆起来了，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胶条直接拿出来了。OK， 这样就拆掉了整套的胶条，然后我们就可以来换一个新的胶条。这个胶条的这个外面就是一个密封胶条，然后里面就是一个可以卡在这个门框上面的。那么我们就把它先按照之前的位置，把它直接卡进去就可以了。安装胶条其实非常的简单，就像这样。OK， 然后我们就需要沿着这个，然后一直把它往上安装就可以了。OK， 然后再把这一头往里面先插进去一点，这边可能会有一些错开，但是不要急，我们可以先把这边先把它对齐。OK， 这样这边就都对齐了，然后我们就需要再把我们刚刚之前安装的这一边稍微的把它松开一点，然后把它全部都卡进去就可以了。最后我们就需要把这些内饰板的卡扣给它重新再推回去就可以了。OK， 这样整个门框的胶条就全部都换好了。当然也可以使用车窗润滑剂来喷在这些胶条上，对它进行一个保养。喷完之后记得把它们擦干。最后是车窗升降的异响。其实车窗升降的异响主要是因为车窗的外压条橡胶因为长时间的暴晒而变形导致的，但是我并不建议大家通过更换这个外压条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更换这个外压条就需要拆掉这个外面的塑料装饰板，但是这个塑料装饰板其实是非常容易拆坏的，比如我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就已经完全被拆坏了，所以拆它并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所以我们可以直接使用车窗润滑剂来解决这个问题。首先我们先用湿抹布把这个地方的胶条全部都擦干净，然后使用车窗润滑剂沿着这个橡胶的外压条喷一圈，然后等待3分钟，等这个车窗润滑剂彻底的渗透下去，最后用干毛巾把它们全部擦干就可以了。这样车窗升降的异响就被彻底消除。
所以如果你的车子也有以上3种同样的异响，那么不妨用这3种方法自己试着去搞定它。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助你消灭这些令人烦恼的异响，那么不妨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知识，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更新。我们下周再见，拜拜。